我们深情的对望，我们故事还长，有你就是远方，热爱我的家乡。等到树叶都泛了黄，等到眼里全是伤，我们深情的对望。他谁呀、啊？我不认识呀、啊。不认识他亲你，拿着，我就追他，你给我等着。兄弟，在相望街，下次这趟好山还叫上我啊！哎，走。哎呦我的妈！别跑，站住，拦住他！你抓小偷关我屁事啊，有病吧？我呸，这种人就是要钱不要命的。哎，你看你车窗怎么没有关了？朋友，这是你的车啊？哎，对呀、啊。那这个肯定是你的包吧？哎，我的包，我的包，别过来。哦，我懂了，你要多少号处费？你说。你错了，刚才你说我有病，我怕传染给你，但请你记住，帮助别人就是帮助你自己。你的吧。镜中樱花乱舞风。啊帅哥他关上了。没有手机不如微信，原谅我。不信呐！老婆，今天晚上我们回家吃饭呀。你认识吗？不认识你插什么队？不认识你插什么队？岁月分不清何处是归期，恨不知心底的在意。月光如水，换尽了浮华的旧事。新人们，滴答了 ，baby。爪子嘛，我的世界下了雨，像风吹过八千里，流云和月都曾爱过你。今天没有两千不准走。两千、你讹我吧。哎，等一下等一下，让我来让我来。我今天明天把人家给断了，人家让我赔两千块钱，两千够吗？啊，他说两千一定都有五千、你给我转过来吧。好，拜拜。不好意思打扰了，两千不干了，五千。五千，你疯了吧你？六个小时后，来点，有点，不是加，停。